宛如，那我出发去南阳了。小心啊！明辉不在，我更应该帮他把家里照顾好，尤其是婆婆。这样他在南阳才会毫无牵挂地专心做事，婆婆也会知道我是一个好媳妇。少奶奶早。福德、小香早啊。少奶奶，看你今天神采奕奕的，昨天晚上一定睡得很好吧？好，很好。少奶奶，有何指示啊？指示啊？不瞒您说，少爷临走前再三交代，要我们好好照顾你。对呀，如果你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吩咐，我和福德一定会尽力的。谢谢你们两位，我想过两天到明辉的木材行去看看，要是有什么不清楚的地方，也请你们多多指教。哎，不敢当，不敢当，少奶奶。福德，一会儿我们到菜场去买一些妈爱吃的菜，中午做给她吃。小香，你就留在家里打扫打扫吧。好。那你茶泡好了吗？泡好了。好，我这就给妈送过去。好。不要怕，宛如。不要怕，宛如。宛如，好久没有你的消息了，不知道你过得好不好。我担心你干嘛？明辉那么爱你，你们一定过得很幸福。永祥。有什么事吗？我是来向你道歉的。那天你已经道过歉了，可是你没有接受啊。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呢？永祥，我知道对你造成的伤害我已经无法弥补，但是我还是希望你能像从前那样开心呢。好了，事情都过去了，就不要再提了。永祥，你原谅我了。我们还是好朋友嘛。是啊，我们永远都是好朋友，永远都是。永祥啊，等会儿我们出去走走，我不希望你成天想着宛如的事，心情不好。好，我们出去走走。你说的没错，宛如已经拥有了自己的幸福，我是该好好替自己想想了。好，我们出去吧。啊，走。谢谢少奶奶，谢谢。不用谢，倒是我应该谢谢你们这么尽心尽力地替高家工作，谢谢你们啊。谢谢。少奶奶。赵总管。少奶奶，您难得来木行，不知有什么指示吗？不敢不敢，只是明辉不在，我替他来看一看。你忙你的，没事。赵总管。
自从明辉去了南阳，宛如把高家上上下下打理得井井有条。她恪守着做媳妇儿的本分，更是无微不至地照料着婆婆的饮食起居。有信吗？有两封，交给我就行了。谢谢。不客气。是少爷寄来的，一封给老夫人，一封给少奶奶。少奶奶，这少爷给你写的信。哦，谢谢你啊，赵总管。别客气。柳良，你在干什么？老夫人，有件事我真的很替你担忧啊。什么事啊？少爷他寄信回来只寄给少奶奶，连一封信都没有寄给你。我觉得少爷他是不是太……不要多嘴了，去忙你的。是，老夫人。宛如，宛如，妈，是您啊！你一边看信一边浇花，水都浇到哪儿去了？妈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是谁来的信啊？是明辉写来的。都写些什么呢？妈，明辉说啊，他在那边很好，而且工作也很顺利，他特别想念妈，要我好好的替他把妈照顾好。是吗？我看他只关心你，早就把我这个妈给忘了。如果我猜的没错，少爷早晚会被他带走的。20年前，老爷为了一个青楼女子离开了你们。20年后的今天，也许你又会为了一个青楼女子失去自己的儿子。会这样吗？真的会像有良说的这样吗？不行，明辉是我唯一的儿子，他不能从我身边把他抢走，绝对不能。妈，什么事啊？我来帮您梳头了。啊，妈，宛如刚进高家，有很多事都不懂，你一定要多教我，我会改的。以后明辉寄来的信，我会先留着给您看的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当我这个做婆婆的这么刻薄，你连看封信都不行啊？妈，我没这个意思，对不起哦。没什么好对不起的，我知道你心里啊只有明辉，根本没心思过来伺候我。既然这样，以后就不用过来了。妈，您小香。我是老夫人。叫景凤过来。是。妈，
我，你下去吧。妈，以后我就让景凤过来给我梳头，你就不用来了。好，那我就下去了。春喜啊，你今天买的那几块绸缎质量真的很好，也很漂亮。红姨，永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找我有事儿啊？啊，有件事儿我想跟你商量商量。啊，进来说吧。哎，永祥，你说吧。红姨，我想多读点书，也想学学布装的事儿，所以我准备辞掉含香楼的工作，去找一份跟布装有关的差事做。啊，红姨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按月把欠含香楼的钱还给你。你的个性我了解，你那么上进真的很难得。可是你在含香楼做得好好的，还读什么书啊？红姨，家父在世的时候就希望我可以完成大学学业，我也希望自己能多懂一些和染坊布装有关的工作经验，毕竟织染才是我家的本行。只要我肯努力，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我也可以开一间小染坊或者小布装的。永祥，我相信以你的能力，你一定可以在织染方面闯出一番天地，等到你开染坊或者布装的时候也算我一股吧。好啊好啊。你们俩呀，别做春秋大梦了。你们以为布装这么好经营啊？生意不是那么好做的。永祥，听红姨的，与其做那些不切实际的梦，还不如好好的待在含香楼呢。等将来攒够了钱，就跟红姨一样入股含香楼，不是一样可以不愁吃喝吗？谢谢红姨替我想得这么周到，不过家父临终前我答应过他，一定会努力再开间染坊或布装，振兴家业，光耀门楣。光耀门楣。是啊，你在含香楼待着的确不能光耀门楣，还辱没了你们周家。我，红姨，你误会永祥的意思了。是啊，红姨，你误会了。你的恩情我一辈子都很感激，我怎么敢瞧不起你和含香楼呢？好了，只要你把含香楼的债还清，随时都可以走。以后在南阳想你的时候，我就吹这个笛子，我相信声音一定会传到你这边的。明辉，我的笛声你在南阳能够听见吗？我真的希望你能够听见。老夫人，这几天晚上您是否都有听到笛声呢？有啊，那不是宛如吹的吗？是啊，这少奶奶跟少爷有一个共同的爱好，就是喜欢吹笛子。那又怎么样呢？这之前少爷他在南阳买了一对中国结，本来其中一个是要送给您的。送给我的？是啊，少爷他说从小他就跟您相依为命，是您含辛茹苦把他养大的，
他说这中国结一定要送给您，保佑您福泰安康的。可是少爷他现在却送给了少奶奶，我实在觉得少爷他真是做得有点过分了。老夫人，另外我还听说了，这少奶奶吹了这个曲子还另有说法。什么说法？少爷不在，少奶奶总觉得这高家上上下下的人都在为难她，所以她呢就用这哀怨的笛声在向老夫人您表达抗议呢。这林婉如怎么这么小心眼啊，我才说她几句她就用这招来表示抗议。去去去去去，让她别吹了。是，我这就去。送给你，谢谢。喜欢吗？嗯。来人呐！来人呐！谁买的玫瑰花？说呀，快说，到底是谁买的玫瑰花？妈，玫瑰花是我买的。是你？你买这个做什么？你做媳妇的，为什么事事不先请教我？妈，我想给您一个惊喜。给我一个惊喜？是啊，老夫人，今天我和少奶奶去菜场的时候，刚好碰到一个卖玫瑰花的，她说老夫人您最喜欢的就是玫瑰花了，所以少奶奶为了讨您欢心就买回来了。讨我欢心？这分明是跟我作对。妈，我没有这个意思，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请您告诉我。告诉你吧，我这一辈子最讨厌的就是玫瑰花。你把这花摆在大厅里，你是存心的触我眉头啊！妈，阿姨，老夫人，阿姨，不要扶我。妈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分明是要气死我！我怎么会有你这种媳妇？走，老夫人，别生气了啊！这么多钱，谢谢谢谢赵老板。你那些玫瑰花真漂亮，办得不错，这啥？谢谢，太谢谢您了。下次有这种好差事，一定要记得我呀！啊，这件事只有你知我知，管住你的嘴巴就可以了。哎，我会的，我会的。哎，以后帮我。
好的照顾宛如，让她永远像从前那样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的。奇怪，这两天我老是心神不宁的，难道宛如发生了什么事情吗？不，不可能，一定是我太多虑了。宛如嫁进高家也有一段时间了，我应该找个机会去看看她。明辉，你近来好吗？离开家去南阳也有一段时间了，我真的好想你。明辉，我吹的笛子你听到吗？我知道每到夜里你也一定会在那里吹笛子，我听到了你的笛声。明辉，中秋过了，天气也转凉了，我不在你身边，你自己要照顾好自己呀。明辉，我一直想做个好媳妇，你不在家的时候帮你照顾好妈妈，并处理好家里的所有事情。可是最近不知道怎么了，我怎么做妈妈都不满意，尤其是昨天晚上我买了玫瑰想讨她欢心，结果却惹她大发雷霆。明辉，我好希望你现在就在我身边，每件事情我都可以和你商量，这样我就不会做错事了，也就不会惹妈妈生气。明辉，你快点回来吧，快点回来吧。明辉，明辉，少奶奶。赵总管，你怎么一个人坐在这里？我看你的样子好像心情不好，不知道有什么地方有粮可以替你效劳的。谢谢你的关心，我始终觉得自己不是一个好媳妇。你怎么会这么说呢？少奶奶，您对老夫人的孝顺，这是大家有目共睹的，怎么会说你不是一个好媳妇呢？可我不管做什么总是错多对少，惹妈不高兴，我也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才好。原来少奶奶你在为这事烦心呢。少奶奶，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只是因为你跟老夫人相处的时间短，再说你对她的习惯和喜好都不太了解吧。你呢，只要顺着她喜欢的去做，这就没问题了。就比如说老夫人她从前喜欢吃冰糖肘子、东坡肉啊，还有……谢谢你赵总管，冰糖肘子、东坡肉我这就去准备。这林宛如还是够心急的，我话都还没说完就跑了。吃饭时间到了，还要我这做婆婆的等你，懂不懂规矩啊？妈，对不起，我做了两样您爱吃的菜，所以耽误了点时间。就这几个人
三菜一汤就足够了。我不是交代过你，过日子要节省一点。你做这么多菜，干什么？是吗？对不起，下次我知道了。阿姨，表嫂也是一片孝心，你就别生气了。好吧，把菜端上来吧。东坡肉、冰糖肘子。我血压高，这大块大块又肥又腻的肉，你是存心要我归西是不是？不是不是，妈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以为您爱吃这个菜，有良告诉我您最爱吃冰糖肘子。少奶奶，我是说老夫人从前喜欢吃，可我没把话说完你就急着走了。自己做错事还要狡辩，太让我失望了。阿姨，阿姨。妈，少奶奶，您没事吧？没事，我没事。少奶奶，真是对不起，都怪我没有把话说清楚。不怪你，只怪我自己听错了，不怪你。不，是我对不起你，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永祥，永祥，刚才红英说，只要你再还够两成，你就可以离开航向楼了。短时间内要还两成，谈何容易啊！你就别心烦了。给，我这还有些积蓄，你拿去吧。我不能用你的钱。怎么不能啊？你不是说过我们是好朋友吗？好朋友当然有通财之意了。不行就是不行，这些钱还是你以后留着替自己赎身用吧。没事的，你别替我担心，钱的事儿我自己会想办法。永祥，我应该怎么做才能做得更好，让妈喜欢呢？成亲那天，我才和表小姐赵总管起冲突，我这样进去会不会为难婉如？可是我要怎么才能见到婉如呢？婉如，婉如，哎，这边，婉如，是我，婉如。永祥，永祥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进去不方便，你出来一下。好，你等一下。永祥，婉如，你最近好吗？明辉和高老夫人好吗？我很好，他们对我也很好，只是。你怎么这么久没来看我？我最近有点忙，今天来是有件重要的事情想告诉你。什么事啊？我打算离开韩香楼去读书，并且找些和布庄染坊有关的事情去做。哎呀，那太好了，你终于可以实现你自己的愿望了。但是，欠红姨的钱，你都还清了吗？还没有，还没有，没有。那红姨她怎么可能让你离开韩香楼呢？我会想办法的。那我也来想办法帮你凑凑看。不用了，我自己能解决。哎呀，永祥，我和你之间还这么见外啊？不，你现在不挣钱，所有开销全是夫家给的，我不能让别人误会啊。
宛如，你没事我就放心了。那我先走了。宛如，好好保重啊。嗯，我先走了。来，谢谢尤老板。哎，不客气不客气，大家喝个痛快啊！喝，来喝，吃饭，晚上啊！哎，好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尝尝这个。怎么，不能喝了？哎呦，我喝的正过瘾呢、啊！春喜啊，来，咱们再喝几杯怎么样？啊，来。喝，我如果不把这杯酒喝完，尤老板铁定不高兴，这样我就不能拿到赏钱，帮永祥早点凑足钱。好好好，来，痛快痛快，尤老板，哎哎哎，喝，哎喝，来，今天绝对陪您喝个痛快。好好好，痛快痛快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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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几杯。我就是喜欢你这个个性，喝，对对对，好，来来来来来，来，好，我再敬你，好，好，满上满上，哎，对了，满上满上就对了，好，好，好，来来，干，喝，好，来喝，大家好好喝，来喝一个，好，来，嗯，哎。好，真痛快！这酒喝的真够味儿。是啊，是啊，是。哎呀，尤老板，来来来，失陪一下。好久没喝了。我去补个妆。好，马上就过来。好好好好好好，快去快回啊！快去快回，咱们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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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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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干！哎，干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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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。春喜，春喜，春喜，你又喝那么多酒啊？我没事。春喜，我知道你是为了帮我筹钱，才不顾自己的身体去陪酒。我不要你这个样子。钱的事，我自己会想办法。我不准你再这样伤害你自己的身体了。走，我送你回丁香居去。走。永祥，谢谢你的关心。走，我不想回去。我的酒量我自己清楚。不管你酒量有多大，反正我不准你再喝了。跟我走，走，走。春喜，快，黄老板已经在茉莉轩等你了，快走吧。春喜不舒服，他不喝了。娘娘，你别听他胡说，我现在马上就去茉莉轩。水仙房那边，你让其他姐妹帮我招呼着。我说了，今天不准你再喝了。永祥，你别太自私了。你想早点离开寒香楼，我也想早点挣够钱离开这里。哎，你让开。春喜，春喜，就算你是为了自个儿筹钱，我也不准你再喝了。你听到没有？小三子，帮我拦住他。哎，春喜，春喜。春喜，永祥，小三子，永祥，你让开！我绝不会让你扰了黄老板的雅兴，坏了春喜的生意。春喜，妈，妈，对不起，你不要生气，你不要生气。过去我有很多地方没做好，我会努力的，我会努力的。妈，别生气。小香，啊，少奶奶，您是来找老夫人的吗？老夫人她不在，跟表小姐去花园赏花了。我知道。我今天来是要告诉你，以后老夫人的房间你不要打扫了，
让我来打扫吧。啊，这怎么行啊？这种粗活是我们下人做的，怎么敢劳烦您呢？我这个做媳妇的，替婆婆打扫房间，这也是天经地义的事吗？少奶奶，您真是太孝顺了。好吧，那既然如此，小香就斗胆，从明天开始就由你来打扫吧。啊，不用等明天了，就从今天开始吧。来，把抹布给我，你去忙吧。是，少奶奶。他怎么在打扫老夫人的房间呢？欠红姨的钱，你都还清了吗？还没有。还没有？没有那红姨，她怎么可能让你离开寒香楼啊？我会想办法的。那我也来帮你想想办法吧。想不到好机会这么快就到了。锦凤啊，一会儿我们拿了钱就去木材行跟那个张老板签订合约，你说好吗？好啊，阿姨。见了，阿姨，钱怎么会不见呢？是不是您放在别的地方了？不会，昨天晚上我明明放在这儿的。难道我们家出了内贼？内贼？老夫人，跪下。你说，是不是你在打扫老夫人房间的时候，偷走了老夫人的钱？我没有偷钱，而且今天老夫人的房间不是我打扫的，是少奶奶打扫的。少奶奶打扫的？嗯。她怎么会去打扫老夫人的房间呢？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天我刚进老夫人的房间，少奶奶就来了，她说打扫婆婆的房间是做媳妇的职责。我觉得少奶奶她说的挺有道理的，所以我就让少奶奶打扫了。阿姨，表嫂替您打扫房间全是一片孝心，你可别多想啊。老夫人，肯定是小香这丫头起了歹念，她想故意诬赖少奶奶。没有没有，我没有要诬赖少奶奶，我没有要诬赖少奶奶，而且我也没有偷钱。老夫人，请您一定要相信我。谁是谁非我会查出来的，你先退下。是。有良，把婉如给我叫过来。是。阿姨，您该不会怀疑是表嫂偷的钱吧？
少奶奶来了。妈，婉如啊，你还记得嫁入高家第二天向我奉茶请安时我说过的话吗？记得，妈。您说只要我遵守高家家规，您就会像对女儿一样的疼惜我。既然你记得，如果你犯了错，只要坦白，妈会原谅你，懂吗？今天我不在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到我房间去过？是的，妈，我是去打扫您的房间，希望能多尽一些做媳妇的本分。好，好媳妇。你动过我抽屉吗？没有啊。没有？那我抽屉里的钱到哪儿去了？妈的钱不见了。怎么会呢？我也在疑惑，这好端端的钱怎么会不见了呢？宛如啊，你坦白地告诉我，是不是你拿了我的钱？我没有，妈，您相信我。